太公，你怎么在那里抽烟？把烟熄掉！叫你把烟熄掉，你是没有听到的、啊。伙计上，你是谁啊？我在抽烟是干你什么事啊？我不要你这种员工，我也不要你这种老板。你一个月月薪多少？22000。22000是不是？3万块给你，你马上给我离开，快给我滚！现在的员工真是莫名其妙。老板怎么了？发生什么事啊？那个人是哪个部门的、啊？你不修理他，我就修理你。老板，你是送便当的。